碾碎他。你就不动了？你不累吗？全军出击！你在跟谁说话呀？我在跟永恩说话。我那是桃木剑，那我还能给你整把刀出来呀？我那拿来辟邪的，这是。顶上还画了条龙。镇宅辟邪桃木剑。来吧，对线了，戳一刀，全能石，再戳平 A， A 接中锋平 A， 戳一下，平 A， 平 A 戳，再 A， 中锋平 A， 闪现都可以。亮牌可以啊，我就喜欢你那种亮牌的小的，划了一刀，一个戳，戳第二下 Q 闪点炎平 A， 平 A A 接划了戳，放空戳一刀，哎，哎呦，这剑圣为什么跑得比我快啊？他多少移速？他355啊！剑圣比我移动速度多10，哎呀，多了10点移动速度，要命啊！要不然这波我跑了，他 Q 技能 PD 很慢的，我们有迅捷步伐，戳他两刀，接个风，应该是穿墙走了。滑溜 A 戳一下，一上来中锋平 A， 平 A 我走了，中锋平 A，A 戳 ，W E 戳一刀，平 A， 平 A， 中锋一回来，你不累呀？哎，这艾克余震怎么触发呀？中锋 W 戳一下。戳一刀平 A， 一上来 A 一刀接中锋平 A， 平 A 戳一刀平 A， 平 A 滑了双杀，我已经无敌了。谁的狼头？走，先回家。我并非来自拯救那边。没冲上去电，我拔了重插一下。换个口就行了。我补刀赶人，没到补刀的时候呢。中锋 W A E A 戳平 A， 平 A 戳平 A， 平 A
重方搓一刀。哎，我这怎么往右边搓了？重风滑了，搓一下，再搓。一上来重风点燃 W 平给收，有点神志不清啊！我这一看，没有，吃塔皮。哪有那闲工夫补刀啊，这都打架呢，找剑圣去。都他怎么又有狼头啊？四级剑圣，我们七级，一过来拖 W 接 RA 拖平 A 平 A 中锋 A 收收个蓝 buff。我拿着蓝还真就没啥用，兄弟。但是你不拿，那你就拿家里那个吧。还也拿蓝好一点。不杀他，这波他没有兵值钱。让塔皮没。还吃了个塔皮，你是真行啊。一中锋 A W A 拖平 A 平 A 拖 A 一回来 Q 闪 W 平 A 这么装的吗？走上野区找剑圣，在左边找到他，在石头人，哎，在上路，往这边走。一上来拖 A W，A 拖，好了，让他跑，在这儿等他。A W 拖平 A， 拖中锋不上了，滑了一下。拖一下，一过来 A 拖 A W 接中锋，拖死，我们也死了，飞尸了。盾攻不盾攻，绿叉。无敌了。羊刀已经不行了，兄弟，都什么年代了还羊刀。来打不了，拖平 A 平 A 回来，打不了拖 A 开 R 再拖。哎呦我这剑圣有点厉害啊，这剑圣居然没有无敌，那只能下边来无敌了。这波真菜，那你觉得应该怎么操作呢？我没有意义了，那没有伤害打那剑圣了，那应该怎么办呢？排他，
一上来戳 WA 戳收中风，我把他中路塔给他拆了。攻速太快，这操作有点不得劲儿啊。老会戳错位置一等。剑圣会不会在右边出来呀、啊？出来也没事儿，其实。拖。一上来中风 ，A W A 拖。拖 A 死，我也死了。死死吧，没关系。他600块钱买了个秒表。是买的还是原来就有的不知道啊，12分钟秒表能用吗？我也不太清楚，我也不知道他到底是买的还是怎么的。那亏也没办法，我只能换他呀。那你咋整？我刚要上的剑圣从右边出来了吗？不是，我知道那剑圣肯定得来一些，无所谓，跟他换就换了，没关系。那剑圣在我面前，等我盾弓出完，也就是个屁。他跟我换人头，他们永远是亏的，因为我们已经无敌了。现在我们是950，让我想一想啊，往上走抓一波吉姆。他用四只脚行走，还说到了梦。给大。拖回来，中风点人 A 拖平 A 拖400块钱才，好便宜哦。不过永恩这手感确实没有之前好了，之前有羊刀的时候手感特别好。把他防御塔给他拆了，为了防止对面过来赶坑，我们先走了啊，这边先走回家出盾弓的。出完盾弓我们来把无尽，要抓艾克呀，他可能会往左走。
我想问个问题，那个剑圣的 Q 必躲我大，我该怎么办？在这儿呢，一上来搓 W 平 A 搓平 A 平 A 中锋 A 搓收，把下路拆了，不开大，我不开大，他不放 Q 是吧？来一上来给个 R 搓 W 平 A。中风一回来我飞不了师，先拆了，为了防止这个派克啊他要杀我们，拖 W 一上来拖一下 A 一回来中风平 A 走位 W A 拖Q 闪平 A 平 A W 接中锋 A， 派克呢一过来拖走位回来，拖一刀剑圣活没活？再拖 W 点燃平 A 中锋九折水平兄弟，中锋 W 靠卷飞丝了。有点收不住手了，你知道吗？有点杀人如麻了，没收住。小心剑圣啊，小龙拿一个吧，小龙拿一个，看看有没有蓝 buff， 没有。哎，过来杀个维恩吧，找一下。一上来 R 过去 ，A W 说 A 收。呀，有个盾弓，我靠！我被脑袋上那个黑色的那个东西给骗了。一上来戳，打不了戳 A， 一回来中风快跑！哎，哪来的剑圣？坏了坏了，这波可能要抖死了，死光了。凯隐也死了，哎，凯隐没死，剑圣等于无敌，剑圣还没到无敌的程度呢。其实一切还是尽在掌握。点灯笼有点疼，这家伙吸点血去啊！我这边回家没啥图的，我盾弓还没触发呢，没事。来推，
滑了 Q 一上来先杀剑圣，自己上来剑圣中风 WA 全死了吧。我盾弓还没触发呢，我们先去下路带一波啊，中路交给他们了。这积木是真装备呀，这积木飞不了尸，没事。我就应该出个水银，把这积木给他杀了，让他的致盲无效。省着我一上去他老致盲我，我一上去他老致盲我。你没有灯笼吗兄弟？我飞上去，中风平 A W 拖几个人，别着急啊，一上来拖中风 W A 拖死了，回来别着急啊，先等一等，这地方有雷我扫一下子。好 W 戳一上来再戳平 A 闪现中风呀，这维恩怎么跑得这么慢，我得放个大。15个还行，一上来戳 A 给大招，戳回来飞尸了兄弟们，我变成了两把刀，你们随意。他要打死你，是真厉害。打个大龙吧兄弟们，别拖，这上单75刀，他就零刀他都有用，你知道吗，他就零个刀他就吃那个低保钱他都能有用。什么东西一过来中风戳一下 W 戳 A 一回来接中，哇差999，哦哟啊啊，哇这卢仙的虚缺，哇这卢仙的虚缺，我这卢仙，还有这卢仙，可以这卢仙，原来我们家还有个人儿，他叫卢仙，我没想到啊，你们想到了吗？我来个这个水银吧，来把卢仙，那早上都来过卢仙了。中风剑圣杀多少个？15个，走打大龙去，卢仙出门了，走。直接给大打不溜戳再戳平 A
兄弟们，加油！我这也上不去呀，这一上来戳 A W A 接戳，这个死了，重方收。戳一波了，一上来中风回来，来把卡特 AD， 不会玩，兄弟们。